人均150公斤的相扑运动员每天究竟要吃多少？带着这个疑问，我们来到了日本大阪市近畿大学的相扑俱乐部。作为一所建立近100年的日本名校，这里培育出的相扑名将数不胜数，就连尚未毕业的在校生都曾多次在比赛中荣获团体冠军。在这所俱乐部中，队员们按照资历分为3个年级，所有队员每天朝夕相处，培养团体默契的同时，也方便一同照料饮食。作为专业相扑运动员的种子选手，队员们必须遵循严格的生活方式，包括高强度的训练和特殊的饮食规律。其中一条便是每日仅吃2餐，中餐和晚餐，而中午的这一餐最为丰盛，不仅种类丰富、营养均衡，而且量大到令人瞠目，每顿饭量几乎是成年人的5倍。因此，制作所有运动员的午饭的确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由于高年级队员的训练任务繁重，因此每天做饭的重担便落在了1年级的小队员身上。他们2人一组，每周轮流下厨一次，为全队22人制作饭菜。而今天负责午餐的便是眼前这2位。上午7点半，趁着其他队员正在训练，2人来到厨房，掀起锅泡上4壶茶水。小队员介绍说，学长们每天训练时会排出大量汗液，因此训练后需要补充大量水分，以缓解身体的代谢能力。随后便可开始制作主食。碳水作为提供能量的主要来源，是相扑运动员每餐必不可少的主食。光是吃米饭，每人每餐就可消耗1到2公斤。他们通过尽可能多摄入米饭，来达到增加体重和肌肉质量的效果。因此，小队员们每餐至少要用掉3袋大米，才能勉强满足全队人的食量。除了量大到惊人的主食，每餐还必须搭配1汤2菜。在所有汤品中，最受相扑选手欢迎的料理便是著名的相扑火锅。作为以相扑运动冠名的美食，它的诞生也与相扑运动员息息相关。传说过去担任厨师角色的人，并非是年轻的新晋运动员，而是退役的老相扑选手。在日语中 ，Chen 是他们对父亲的称呼，而 Nabe 是锅的意思，因此在日本，相扑火锅也被叫做 Chenkone。而这种火锅最大的特点，便是聚集了大量蛋白质和膳食纤维，因此许多人也称其为什锦火锅。配菜以各种蔬菜、菌类和豆制品为主，将其切成适宜入口的小块，并在最后封上保鲜膜，以避免食材水分蒸发。随后便可开始准备火锅的肉品。鸡肉是相扑火锅中最常见的肉类，而这种特殊的选择，除了亲民实惠的价格，还有着另一层神秘习俗。据说在相扑比赛中，如果同时4只着地，便意味着输掉了比赛。因此在以前，相扑选手们十分忌讳4腿的畜类，几乎很少用来烹饪餐食，所以2只脚的鸡便成为相扑火锅的主要食材。但随着时间和文化的发展，也有许多相扑选手不再拘泥于旧习，诸如牛、羊、猪等肉类也在渐渐被接受。用来制作相扑火锅的肉品，并非直接下锅汆烫，而是要先搅成肉糜，再辅以食盐和淀粉进行调制。有了淀粉的加入，肉糜的粘性便大大增加。将其捶打均匀后，便可回到屋中摆出餐桌。得益于相扑力量的训练，即便每块桌板都重达数斤，但年轻的队员依然可以轻拿轻放，看不到一丝吃力的表情。对于相扑选手们来说，吃饭也是日常训练任务之一，因此不仅要保证每餐摄入分量足够，营养的均衡也至关重要。以白菜碎、生鸡蛋和面粉制成的玉好烧，不但在日本街头深受欢迎，就连在相扑俱乐部，它也是人气极高的一道小吃。只需搅拌均匀后，用平底锅进行煎制，在另一面铺满肉片，再次翻面煎熟后便可出锅。一份加量版相扑玉好烧便宣告制作完成。趁着这个时间，另一位小队员也一刻不停，将煮好的鸡蛋纷纷包进
再将其全部碾成蛋碎，每盆蛋碎中都要加入大量蛋黄酱，以增加浓郁香甜的口感。最后撒上黑芝麻，便可放在一旁备用。与此同时，在远处的训练场中，高年级的相扑选手们也在活动热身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进行专业训练之前，通常会先在地面铺上一层湿粘土，这是为了模拟比赛时的土表，也就是俗称的相扑台。接着还要再撒上一层盐。在日本人的观念中，盐是一种带有净化功能的东西，因此在训练和比赛前，选手们会用撒盐的方式对场地消毒。据说在较为大型的相扑比赛中，每天的用盐量甚至多达40-50公斤。由于每天训练十分艰苦，尤其在炎热的夏季，冰水就成为不可或缺的饮品，哪怕是烧开的茶水，也要加入大量冰块。就连他们的保温杯也大多用来保冷，而非为热水保温。除了特殊的饮食习惯，相扑选手每天的训练过程也都有着极强的竞技性。相扑运动在日本被尊称为国际，每当有公开比赛举办时，赛场里几乎座无虚席。由于运动员们的力量异于常人，因此他们还有一个特别的称呼，叫做力士，这是来自日语中相扑选手的音译。作为一项体现力量与技巧的运动，力士们在日本具有极高的社会地位。他们不仅工资丰厚，而且大家还会因家中有相扑选手为荣。随着中午用餐时间的临近，厨房中的两人也加快了手速，赶快制作今天中午的最后一道小菜——日式炸鸡。在日本，油炸食品被统称为唐扬，做法是将鱼或鸡肉包在面粉里，然后进行油炸。但随着快餐文化的兴起，唐扬逐渐演变成炸鸡的专用代称。而另一边，丰盛的相扑火锅也即将开始烹饪。只见小队员双手交替挤压肉米，使其快速定型成一颗颗肉丸。没一会儿，煮熟的肉丸便在水面浮起。小队员一边揉着肉丸，一边对我们讲到他来这里的原因。在许多年前，教他相扑的第一位老师便是从这间学校毕业，从那时起他便立志也要加入这里。说话间，他又拿来2大碗肉片，径直倒入锅里，稍稍煮开后，便可将味噌用水化开，作为汤底的调味。只要汤底咸淡适宜，便可将切好的各式配菜一并加入。趁着火锅尚未煮开，他动作麻利地完成最后的摆盘，顺手再将炸鸡分装进小碗，与奶香甜软的鸡蛋沙拉相配，组成的美味令人陶醉。而此时，另一边的训练场里，相扑力士们也刚刚结束训练，只要将场地打扫干净，便可回到宿舍享用午餐。但此时作为后备的小队员还不能直接坐下一同用餐，而是要迅速为学长们打饭盛菜。这是由于在日本的社会中，辈分观念根深蒂固，因此作为新人的1年队员，必须要等前辈们用餐完毕后，才能和同辈队员们一同用餐。虽然此时已是中午11点，但这却是大家今天的第一顿饭。在相扑运动员的生活中，通常看不到早餐的身影，大家早上起床后便会直接参加训练。或许对于普通人来说，不吃早餐的生活习惯并不健康，但对于运动量巨大的相扑力士来说，早餐会导致他们在训练中呕吐，一旦呕吐便会影响保持体重。因此，每天中午的这一餐也是他们一天中吃的最多的一餐，几乎每人都能轻松吃掉2碗米饭。虽然他们手中的饭碗看起来并不大，但这却是相扑选手的专用餐具，比寻常饭碗还要大上1.5倍。等到年长的前辈们用餐完毕，1、2年级的同辈便开始用餐。除了米饭，队员们还能在火锅中煮面，用来增加自己的热量摄入。据说相扑运动员每天要摄入的热量有着严格的定量标准，一般为每天至少8000卡路里，然后再通过训练将这些热量转化为肌肉。因此对他们来说，吃饭并非一种享受，而是在完成训练的一环。即便是普通水平的相扑选手，他们的平均体重也有150公斤左右。
由于特殊的用餐需求，许多独立居住的相扑运动员便不得不在家亲自下厨，学习各种健康的饮食知识。所以在日本也流传着一种说法，相扑运动员是最好的厨师。看完相扑选手的一顿简单午餐，不知各位有何感想？欢迎在评论中与我交流，我们下期见。